李白的《春夜宴桃李源嘴》，夫天地者，万物之逆旅，光阴者，百代之过客，而浮生若梦，为欢几何？古人秉烛夜游，良友已也。放阳春照我以宴景，大快假我以文章。回桃李之芳园，聚天伦之乐事。群贵俊秀，皆为慧怜。吾人咏歌，独惭康乐。幽赏未已，高谈转清。开庭筵以坐花，飞霜而醉月。不有佳作，何身雅怀？如诗不成，拔衣金谷走扫。